新传百工献艺的联合展览，鹿港是台湾最重要的一个工艺大镇哈。那我们在二月份开始就在福星光策一系列的传统工艺大展，这次是第二次的展览哈，邀请我们鹿港在地哈九位有名的艺术家在现场联合展出哈，包含了这个结艺哈、木雕、细木作、神像、装佛，还有席艺，还有我们很少见的哈这个传统的土莲香的藕头哈。还有这个陶艺等，那作品都非常精彩。这边邀请我们全国的乡亲哈，这个来鹿港游玩吃美食哈，看古迹之外，来看顺便看我们传统工艺大展。那五月十一号龙王祭一直到我们端午节连假期间呢，在鹿港地区也非常多的活动可以参与，邀请我们全国乡亲来游玩。